我是公关列车长在109年4月4号，台北捷运淡水新一线台北站8点32分所拍摄是。哇，那个彩绘列车温泉彩，那什么风啊，森林风彩绘马景猫捷运列车，哇，刚好看到。我相片跟阿蛋你们多多对我们打几光8点3分拍摄，就那我要赶火车，再见。2009年4月4号台北捷运拍摄刚刚字。